有的宝宝都长大了，个个都胖。别看它们个个都这么漂亮，还特别粘人，还会找人贴贴。一大睡觉的店，你看，这些猫把床都给霸占上了，多少的皮肤管理下了。给你们准备了。大马是专户3文鱼梨香猫粮，他家是10年老品牌了，品质放心。看这些货，闻着味就过来了，90%的高含肉量，加上4重营养成分，现在毛毛超柔顺，还有你喜欢的冻干加成。你看看它们吃的嘎嘎香，吃美了，又开启了陪睡服务，真是漂漂亮亮的乖宝宝。